打呼噜怎么缓解？如果是轻微的打呼噜，我们可以通过以下的办法来缓解。第一呢，改变睡姿，采取侧卧位。侧卧的时候，舌头呢向侧面倒，就不会阻塞气道。第二呢，减肥。通过减肥我们让脖子瘦下来，减少颈部和咽部的脂肪堆积，可以减轻呼噜。第三，戒烟酒。烟酒呢会刺激我们的上气道会引发炎症，加重打鼾。第四呢，充分休息。过分的疲劳，睡眠呢会变得很深，这样颈部的肌肉就更容易松弛，诱发或加重打鼾。第五，选择合适的枕头，枕头柔软有弹性，不宜过高，床垫呢也不要太软。当然，如果您是比较严重的打鼾，还请线下就医。